爹，不能死啊！我还要给娘报仇呢，爹。爹，撑住我，爹。你想说什么，爹？骆掌门，骆掌门，你没事吧？啊？你跟我说，是谁把你害成这样的？骆掌门，你倒是说话呀！骆掌门，骆掌门，爹，骆掌门，爹，骆掌门。 傅红雪，你一再为恶，苦海无边，回头是岸。他不能回头，他只能断头！傅红雪，你已经杀了他的父亲，为什么还要杀他？我就是要赶尽杀绝，斩草除根。不是的，根本不是这样的。陆棠也不是你杀的。哎，是啊，傅红雪，这是个陷阱，千万不能承认啊！我本来就要杀他，至于是不是我杀的，有何差别？天地不容，除恶务尽。燕南飞，你赶紧去救傅大哥呀！你快去呀！你快去啊！ 少林罗汉阵。傅红雪，赶快束手就擒，免得伤及无辜。你们俩快走！傅红雪，你们快走，我来断后。不，要走一起走，要死一起死。 你又进来干什么？因为你还在这儿。为什么？不为什么，只因为你是傅红雪。好，就一起来破这个罗汉阵。